演员在上海举行新闻发布会，在剧中饰演吴家少东家吴聘的演员何润东当天接受了中新社记者的专访。在剧中，何润东饰演的吴聘饱读诗书，温文尔雅，给人一种儒生气息，但是并不像一般的书生那样有着酸腐气。因为被陈晓饰演的沈心怡打伤而生了重病，吴家人为了给她冲喜，将孙俪饰演的周莹娶了回来。不过两人成亲没多久，吴聘便去世了。谈及为何会选择接拍占据整个剧本篇幅并不算特别多的这一角色，何润东直言是源于对孙俪和导演丁黑这对老搭档的信任。一说是孙俪跟丁黑导演，其实我二话不说就答应了，因为跟他们其实是很有默契的，然后呢，也算是我在内地第一个拍的内地的一个制作的戏《玉观音》，所以呢，其实我觉得，丁黑导演是我的也算是恩师吧，对啊，然后后来呢，我再看剧本，哇，然后我觉得那个剧本好棒啊。据悉，该剧也是何润东继《玉观音》《一米阳光》后与孙俪的第三次电视剧合作。与上一部《一米阳光》时隔14年后的再度搭档，何润东表示与孙俪的合作依旧默契。在他看来，孙俪本人变化并不大，不过演技更娴熟了。因为这一次呢，大家看《那年花开月正圆》呢，其实我觉得会看到孙俪的另外一面。她比较不像之前她演的宫廷戏是比较端着的，这个她有非常很放的一面。对，然后呢，这个放的一面呢，其实有很多是她自己可能想要小细节她自己加的，然后完全没有违和感，然后你不会觉得她刻意在装。此前，孙俪在电视剧《玉观音》中将荧屏初吻献给了何润东，此番何润东则把自己的光头处女秀献给了对方。对，有借有还，但我觉得大家都有彼此把第一次献给对方。对，那我觉得蛮好的啊，这个光头，因为一直以来从高中时期我就希望可以剃个光头，因为觉得会比较凶猛一点，因为那时候高中打篮球嘛，当然会觉得冷了啊。对，然后呢，以前又觉得很奇怪，为什么大家就光头的人会一直去摸自己的脑袋？真的就是会，因为那种手感很特别，很滑。与孙俪三度合作均难成眷属，何润东吐槽称，下次还是跟孙俪演闺蜜得了。可能他人生私底下已经太完美了，对，所以呢，影视作品要留一些遗憾吧。对，我不知道，下次跟他讨论一下，看可不可以，对，不要演。